科技趣味数码聚集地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温斯科技。近期的视频呢，有网友吐槽我们视频的收音效果不怎么样。为此呢，我们专门从网上下血本购入了一款来自品色的小蜜蜂收音器。接下来就一起来看看它的收音效果到底怎么样。接下来我们来开箱看一下，产品的外包装呢是3件套，其实呢我们到手的只有2件套。然后它的型号是呢 WM9， 在盒子右下角有型号，然后背面呢没有什么好看的，好吧，直接开箱。这是一个产品说明书，没什么好看的。可以看到主机包含了3部分，然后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发射器。可以看到这个是那个麦克风接口，用来专门接麦克风的。背面呢是挂扣，这个呢可以方便你佩戴在腰带上。侧面有一个电池仓，哇，还有2个电池，商家好良心呀！对了，旁边还有一个按键，这个按键呢一会儿再研究，先不管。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接收器。接收器的中间呢有2个插口，分别是 Alt 键和 Phone 键。Alt 键是用来接相机， Phone 键是用来监听的。然后它的侧面呢同样是一个电池仓。此外呢还有一个夹子，是用来将接收器固定在相机上的，它就不多说了。然后再看一下这个小盒子。首先呢，这是一个视频输出线，里面有一个麦克风的鼓罩。然后这个呢是一个1/2的基线，这个呢是2根天线，这还有一个麦克风。现在是录音测试环节。我现在是没有使用小蜜蜂。大家可以听到周围的环境声音然后是很多，然后人声不是很明显。接下来是我们使用了小蜜蜂，大家可以听到周围的环境声音是小了不少，然后我的人声就变得特别突出，音频的质量也提高了不少。经过简单对比呢，可以看得出来，就是它在使用之后呢，它的收音效果会好很多，杂音也会少很多。此后呢，我相信我们的视频会越做越好。然后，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，就请赶紧关注吧。喜欢我们的视频，别忘了点关注哦。